不肯呀，这个是你干的吗？啊，应该有一个蜜蜂。哎呀，它还在动，我的妈呀！是你干的不？我看看你的脚，我看看肿了没？我要被你笑死了，什么情况？还活着吗？这个还能动吗？别，他应该再不会追我了吧？我的呀，是你干的不？是不是你干的？应该还能活吧，这家伙。给它放树上面看看哈。真的。诶，掉了。来，放在上面。安息吧，小蜜蜂。你别粘我手上啊！啊！哎呀，飞走了，还能活吗？哎呦，掉了！天哪，是不是你干的，碰彩？这是不是你干的？你看这是不是你干的？是不是你干的？这个你不疼吗？你锯哪里了？我瞅瞅啊！这，应该放在花上面。月季花，我给你找个伴伴，我给你找个小伙伴。哎呀，完了，这小蜜蜂要挂掉了。咦，要挂了。来，你就在上面啊。可怜的小蜜蜂啊！小蜜蜂又掉下来了，看来是活不了了。碰彩呀，以后再不要去追蜜蜂了，知不知道啊？小蜜蜂你也弄，尾巴给我严肃点。你看看，一条无辜的小生命，追你哪里啦？真是的啊！你看人家挂掉了，这2天要观察一下，看看你有没有哪里肿了啊！听话啊，乖乖。